这2个月才发生的事情，也就是说我才知道有这样子一件事情。那我觉得对于看法上面，对于视角上面，对于视觉经验上面，其实它给我很大的一个震撼，尤其是像惠民仿效，看不见的怎么用感觉去拍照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很快来看，这是我自己呢，是。小石哥，我想请问一下，就是刚刚你分享2组都是小朋友作品，那这些作品是他们每个人自己挑出来送一张，还是说他们是由主办单位这里由专业评审挑的？谢谢。OK， 好，这是一个好问题。其实因为这个问题我也问过主办单位，所以这就是挑选的问题。当然是由主办单位挑，因为小朋友根本看不见。蓝屿的呢，小朋友有参与，他说他最喜欢哪一张。可是这个当中，因为这2个 project 我并没有去参与，所以我不知道有没有大人在旁边怂恿。那我只觉得怂恿这件事是一件很不道德的事情，就是你扼杀了一个，就是你影响，不要说扼杀，我觉得太严重，你影响了一个人对视觉的一个经验和一个学习。蓝屿我知道他们小朋友自己的决定，可是惠民仿效我相信是大人挑的，对啊。还有什么问题吗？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很快看，因为听说时间已经很晚了。OK， 16年的时候，我跟设计师方旭中，方旭中是继聂永真之后，台湾算很杰出的一个平面设计师。那方旭中16年的时候来，过完年开工的时候，来我松烟办公室找我，跟我讲了一些东西，结果抱头痛哭。OK， 真的2个大男生就在那边哭到互相递卫生纸，然后说好，那我们约一天再仔细谈这个事情，因为我们在讲家这件事情。OK， 好。方旭中的舅舅是金世杰老师 ，OK， 他们是来自于屏东，东港的一个眷村叫共和新村。共和新村面临被拆迁，拆掉没有拆迁，整个拆掉的命运。那我们做这个写真呢，其实是我第一次，我也不知道我哪来这种勇气，你知道吗？我是一个很爱玩的人，没有错，可是我再怎么玩，都还是锁定在。比方人像这些东西，可能是当时太激动，我就答应了。我去拍了一个跟环境有关系的事情。那我们不做任何抗争，我们只希望就是办这个活动，可以让人重视到台湾的一些小角落、一群人，或者有一些东西，其实它不是老旧就应该消失的。那当然。我也非常理解，就是我们的维护方式，我们维护的方式往往都是这个东西破了，我拿个帆布遮一下；这个东西漏水，我拿个铁皮遮一下。一栋古迹就因为帆布、铁皮，到最后变成破房子，然后你就住不下去，你就搬走，野狗就进去，野狗进去之后，邻居就不爽，邻居不爽之后呢，就抗议，就没有人要去维护这个东西。到最后就拆掉了。OK， 好，那这个地方跟大家分享的是，我自己在面对这些老房子的时候，其实当下我不知道怎么拍，因为我从以前到现在，我拍的东西都会动，这个老房子不会动，所以你知道，当我第一次就是16年4月份我去屏东眷村的时候，蚊子又多又热。你说我站在房子面前呢，我不知道该怎么压快门，因为我不知道怎么拍。可是慢慢的呢，我在回想小时候，回想家的感觉，开始幻想这个空间里面曾经会有的事情。我开始拍出一些东西。我们现在很快看一下。
叫做门里门外，因为我觉得，这是我静下心来的时候呢，我回想我小的时候，我们会去村子里玩，然后村子有对小孩子来说很高的围墙，所以对于我来说，所有的邻居我都是看门。你们家门是红色，然后呢上面有用石头画了一个痕迹，或者他们家门是红色白条，我们都是记门，所以我后来用门去串这一组东西。那在村子里面有很多门已经不见了，只剩下一根东西。那我用长铺的方式，架脚架长铺加 ND 长铺的方式，去让不会动的东西产生一些动。因为我觉得所有的植物都像是跟我招手一样，好像要跟我讲什么话。因为你会听到植物沙沙沙声音。这个家是整片被铲掉，它连门都没有，它是整个房子从中间破开，脸都没有，你知道吗？然后有很多门柱还在，可是里面没有房子，门板被拆走，被贴上公文的，然后植物已经长出来阻挡。OK。这是我在村子里面拍的第一张门，那个时候当下其实我没有什么感觉，我对不会动的东西真的完全没有感觉。可是我看到这个洞的时候，我有感觉。我开始找门这个主题，是因为我发现很可悲的一点是，门是关上的，可是想要进去的人却把洞打开。然后村子里面的一些人，在墙上还有人刻了一个爱。这个里面的草啊，不是那个叶子啊，积得有多厚，就代表人离开多久。像这一户人家，应该是我4月份去拍，他应该过年都还在那边，因为他春联是新的。拍完16年之后呢，17年我们继续做小花，然后从台北和台中去展。那因为16年我第一次拍了非时尚类、非人像类的东西，所以17年的时候呢，我就跟方旭东讲说，我想拍一个不 NG 的东西。所以不 NG 的东西，其实我待会你们看到17年的片子啊，里面的每一张片号。它就是这一张脸，就是你知道吗？就是它是顺序的。我并不是拍完重新挑片，再重新摆位置。17年我在做一件事我们在做一件事叫时差。时差就是我们记忆中呢，其实都像一种皱褶。有时候你会常常会觉得，这一幕好像，是不是什么时候发生过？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这种经验。这个。其实老人家也是一样，我们常常说家里会有一些失智老人，其实我们都觉得他是掉入一种时差当中，他是活在他最想停留的那一段时间里面。所以我就跟汪一中讲说，那我来拍一个没有时差的东西，就是他一连贯一个折线。所以我拍方旭中回家看外公外婆，所以我拿着相机跟着他上高铁 ，OK， 从火车站。不 NG 就一路一直拍，他在车上我就偷拍，然后到了苗栗下了一阵雨，到了台中，到了高雄车站，上了小巴，我们一路拍他回家，
因此回到家里面之后呢，我拍在家等待的人，失智的外婆，失忆的外婆。OK， 那一天很巧的是，刚好方旭东的妈妈也回家了，所以我捕捉到这一刹那是外公外婆看着进门的妈妈。然后呢，外公跟我们分享他的拿手菜。你知道外公几岁吗？外公101岁，他在做菜。然后这一章呢，我非常的喜欢。外公跟外婆呢，其实他们的故事就是现在很流行、很红的一部片，叫《一把青》。外公是飞行员，他当时是开着自己的飞机，载着一家人来到台湾。来到台湾之后呢，因为还有很多人等待救援，所以他骗他老婆，又开回大陆。后来好像隔了2个月才回来，大家都觉得他应该回不来，他还是载着满满的一群人撤退过来。OK， 所以这张我很喜欢是，我觉得你知道吗？他们结婚已经70、80，这张我刚好抓到他们2个的头是交汇，因为借镜位的关系，这个太暗看不清楚。OK， 外婆现在已经完全活在她的时差里。这外公的菜 ，OK， 晚上刚好大舅舅要推外婆出去散散步，然后我就跟着他们出去散步。哦，你看这完全的构图，把所有东西放在线上面 ，OK， 好，一起寻找小时候的回忆。大家有没有发现，我这些照片有一个特点是，你看不到脸。OK， 孙子要回去走，这样。这个不 NG 的东西呢，其实我说我是一个很爱玩的人。我告诉方旭东说，我这次我要挑战，第一个不 NG， 第二个呢，我不要拍脸。如果露脸，我就拍前面。如果背面，我就拍背面，因为我一直想训练自己的眼睛能够看到没有脸的感觉。你们是摄影师，你们有没有拍过闭眼睛的照片？有。眼睛闭起来的照片，即使他嘴巴不笑，你可以感觉到他的心情是松的还是紧的。有很多摄影师说：“哎，你再放松，再放松一点，再放松一点。”他就是这样。我都闭起来，都很放松的。可是你觉得这样放松吗？没有放松，对不对？可是背影这件事情呢，它有什么样的感觉？它对我们说些什么故事？这是我一直以来我一直想挑战自己的事情。所以在这边呢，把这2组其实很平淡的照片。可是对于我自己来说，是在视觉经验上面一个很大的挑战，跟大家分享。我们时间是不是差不多了？现在是